翔的事情，我觉得我都有责任，所以我也很难过。来进行今天的美丽球与我，在我们的华山 Mama Store 的揭幕仪式。这样子的事情没有人希望发生对，我觉得我也很不会在这种情况之下跟大家聊这种这么细的、这么深入的事情我觉得对爱他的人，对他的家人来讲都不太好，所以我们都很难过，大家都很难过，所以那一天我们就决定不要做任何我们自己私人的行为。对。那这几天您会去灵堂的部分？我有空一定会出去。那其实追我吧这个节目，其实您也是有参与。那您当下会不会觉得真的很累很辛苦？累是肯定的，我觉得累也不用特别去说累，因为我觉得没有人在这世界上不辛苦不累的，所以这就是我们的工作一部分。那工作本来也就是适度必须去筛选。节目停播了，那你有没有曾经在参与的时候也是差一点，觉得真的快不行的感觉？其实我参加了2次，而且我自己时间也对不上，可能自己觉得自己也不适合吧，因为它有一个关卡是要爬到20几层楼，然后再从这栋大楼滑到另外一栋大楼。这个是我不会想做的事情，所以我也不会想要去挑战自己不想做的事情，所以我后来就没有继续参与。那有没有身边的工作人员看到你这个情况，也是会想要阻止你吗？当然会啊，他们很怕我上去，很怕我做很多危险的事，所有人都很担心所有的项目，所有的设备或者是周围的医疗的器材等等的，对，反正我觉得就停止就是现在最好的方法嘛，就不要再让有任何意外或者不开心的事情继续发生。觉得这件事情，我自己会觉得我心里很难受，因为这个节目跟我有关系。那以翔的事情，我觉得我都有责任，所以我也很难过。我知道还有很多朋友，他们是甚至邀请以翔去的朋友等等的那些人，那些朋友我都不知道他们怎么过来的。我都觉得我很难受，这样对，就是这个事情跟我有很直接的关系，所以我真的觉得很不好意思。